如果在过敏的当下，你一直狂打喷嚏、流鼻水、咳嗽，其实我们也有一些穴位可以去做减缓。例如呢，我们肺经的列缺穴跟大肠经的合谷穴，这2个穴位呢，是我临床上很常拿来呢缓解我们天气变化造成的呼吸道不舒服。列缺穴在哪里呢？我们把双手比7，好，一正一反这样交扣，虎口对虎口。而我们的食指末端呢，我们把它修正到我们肺经，也就是大拇指的内侧端。这个穴位呢，就是我们的列缺穴。而这个列缺穴啊，是肺经的络穴，所以它会跟我们的表里经，也就是大肠经做一个互相连通。所以呢，它可以借由大肠经、阳明经多气多血的这个特性，循行到头面来去调节肺病。所以按摩列缺穴啊，可以达到止咳化痰、缓解过敏的现象。如果在过敏的当下，你一直狂打喷嚏、流鼻水、咳嗽，其实我们